宋祖儿从童星就开始出道，一直备受观众们的瞩目，不少观众也一直期待着宋祖儿的长大。不过她的小嘴巴也让我们记忆犹新，宋祖儿的嘴巴形状非常有辨识度，她的嘴巴特别小，不管是嘴巴合起来还是张大唇瓣，变化的弧度都不大，永远都是美美的样子。跟随小编来看看宋祖儿和其他女星合照的嘴巴对比吧。首先是宋祖儿和欧阳娜娜的合照，在照片中最突出的就是他们俩的嘴巴对比，宋祖儿的嘴巴真是太小了，只不过有了宋祖儿的对比显大了而已。在宋祖儿和张天爱的合照中，张天爱因为吐露大红唇加重了唇部轮廓，一眼望过去唇部就比宋祖儿的要显眼，可以发现宋祖儿的嘴巴要比张天爱的小巧一些，充满着少女感。和漂亮的古力娜扎合照，两人的照片中都笑的状态，不过古力娜扎是闭嘴笑的，宋祖儿是张嘴笑的。张嘴笑的宋祖儿嘴巴依旧是小小的，她的嘴巴大概只有娜扎的1/4大吧，而宋祖儿的嘴巴比张柏芝的也是特别显小啊，就算是正常大小的嘴巴，在她旁边笑也会变成大嘴巴。